大家早上好。猜猜我现在是在什么地方？我现在是在辽宁省的葫芦岛市，我外面就是大海。昨天啊，我们是从伊春在回成都的路上偶然路过葫芦岛，因为时间也比较晚了，到下午，再加上前几天在高速路上休息也不是怎么好，所以我们决定在葫芦岛找一个宿营地。沿着这个海滨公路，问了当地的老百姓，说这个地方是可以停车的，所以我们就找了这么一个野地儿，把车停在大海边。我后面就是我的窗外，就是整个大海，一望无际的大海。昨天晚上听着海浪声，在蒙蒙小雨的伴陪下，我们休息得非常好，睡眠质量也非常高。这个旅行当中啊，很多时候意外的惊喜就是在事先没有任何的安排，也没有任何的计划，你在旅途当中偶然的一个发现给你带来的惊喜是让人最难忘的。你看我的窗外就是茫茫的大海，在这样无敌的风景里面，任何的门票，任何的网红景点都赶不上我们此时此刻的感觉跟心情良好。一转眼，时光飞逝如电，看不清的水